森，我是奥森。我们今天要干嘛呢？我们今天要来蹭一波救世主热度，好不好？玩几次都不会腻，因为他真的很帅，好不好？但是我们今天不在玩 Gates Majesty， 因为 Gates Majesty 的话，我们今天已经玩了差不多2支影片，玩的非常多，尤其上一支非常可怕，转到我整个腰快断掉了。大家还记得这支影片？这支影片我们今晚帮大家开箱了新平成所推出的全部表头嘛，所以，我们今天就要来玩我们的复期版本。我记得我们之前介绍是新平成系列嘛，所以我们这次复期的话，我们反过来，我们介绍旧平成10年系列，好不好？我在一条勋警官，我知道，但是他就是没有出一条勋警官脸的表头，有出我真的会买，好不好？我们今天就在帮大家开箱从我们的 G3 到我们的 DN 的全部表头，然后也帮大家确认一下音效。其实我这边买回来，我到现在还没认真玩过。复期表的话，基本上一共有9颗。就是从我们的 G3 到我们的 DM 嘛，这个复期表其实做起来也是蛮壮观的，我个人觉得。我们在开始之前，我们先来介绍一下我们这次的旧平成表头有哪几位，好不好？超快带过。这个，大家发现复期表头有一个很大的缺点，就是除了 DM 以外，基本上没有出过 D 叉版的。对，所以复期真是蛮可怜的一个系列啊。如果他们每个都有出 D 叉版，那价格一定会很恐怖，而且一定是混线商品。其实他们的声音蛮大声的，所以基本上也不会有出现声音过小声的一个情况。所以我个人觉得整体人其实复期虽然是扭蛋版或者是盒玩版，我个人觉得都是非常不错的，好不好？反正讲那么多，我们还是直接试玩，可能大家比较感触，因为我也很好奇这些音效大概长怎样，好不好 ？Go go！ 我们现在就马上来进行一个测试 G3X。OK， 一样是 Gates 的音效。比我想象中帅很多然后还有加那个他这个假面骑士本身声音其实就有点类似像是警察的假面骑士，因为加上他是人造，他是要慢慢穿装备上去，所以简单讲，这 G3X 它是 X 版本的，就是后续强化的版本。它那个腰带，其他那个不是变成腰带，而是它的那个电池能量条，因为它是有活动界限存在，所以这个假面其实非常特别。然后它的音效方面的话，我个人觉得它有加入警笛笛声，我觉得是还不错。其余方面，我个人觉得就没有那么有惊艳的一个感觉，因为本身 G4 变身的话，没有任何的特别的感觉，因为它就是穿装备上去就这样。夜骑。有没有发现它里面有眼睛？非常可惜，它是采用龙旗的一个红色啊。这个音效就不错，蝙蝠就嘘的声音有放进去，嘘的那声音，然后加上阿多美龙旗所有腰带的元素的音效都放进去之外呢，还加入本身夜骑，因为夜骑的召唤兽是蝙蝠嘛，所以它也有把那蝙蝠元素融入在里面。所以我个人觉得，如果你很喜欢夜骑啊，其实这个表头蛮值得收的，音量蛮大声的，我觉得还不错。影帝来了。凯撒的音效就让我有点失望了，本身音乐的基底就很像 Fice， 所以太过于相似了，没有像这个一样这么区别感，所以我个人觉得它本身的感觉就我觉得偏普通，所以凯撒的见仁见智，我个人是没有很喜欢。Tachibana-san。这一颗其实我也没很满意，我觉得它没有很突出那个
撞墙声、砰的那声音，它里面有，但是我觉得它的呈现方式不够突出，所以本身这个的话，我个人觉得叶启，我刚才讲过，叶启真的太有特色，所以我觉得这个就稍显可惜一点。但是我个人其实蛮喜欢塔基曼纳场这个角色，因为他很鸡巴。最不假面骑士的假面骑士。听起来跟响鬼的超级像，这就是响鬼的一个基调啦，所以叫呼的音效，而且它也是整个里面最不假面骑士的一个假面骑士，所以呢，我跟这假面骑士不熟，好不好？但是我还是尽量讲，因为我也只有把它再重新看完一次，还是觉得没有感觉。就算我刚刚很不熟，我这么厨，这个用说啊。真的不错，我觉得响鬼他里面做的所有变身道具都超屌，这个到时候有机会再跟大家提一下，因为这个道具其实做的非常好，非常优秀。上次介绍过了，好不好？其实我们上次在这一期的时候已经玩过这个的表头，我觉得它玩起来感觉是真的不错。然后还有 Step Beetle 真的，这个我是蛮建议收的。日本那边有一群人疯狂玩家，他们有把这个做成低叉版，虽然有点贵，很爱这个角色，我觉得蛮值得收的。来啦，我知道大家最爱的灵神啊。这个太露骨了吧！他就直接把所有音效照搬过来，因为他的音效基本上没办法改，所以他的哇，可以，这可以收，这可以收。如果你真的很喜欢电王系列，收爆！我要先跟大家讲，灵神我真的超爱，他还在我的副级前5名以内，因为灵神它一共有2个形态嘛，那2个形态我都觉得超级帅，而且尤其是他这样。然后然后装完之后，然后这边就有2个大炮。我们的佐藤健演的非常好，但是我觉得灵神的形态真的太帅，在后期的 New Deno 里面也是有收这个形态的，只是一般 New Deno 的。如果你们真的也很喜欢灵神，或者说如果你们想要一次买的优惠点，其实 New Deno 的腰带不贵，而且又可以一次玩到2种。如果你是很爱灵神，跟我一样很爱灵神，其实这个腰带是蛮推荐收的。我的最爱。我也不知道怎么很 fight 的风格，可是他要把 Magic 的那音效装进去，我觉得还不错。但是有一个很大的缺点，就是收入是爆发形态的。我想海哥的，哎呀，可惜啊，好不好？好了，其实也 OK 啊，反正他把 Magic 的那音效装进去，我觉得还不错。抱歉，上一支影片讲错了。我们现在来玩一下我们的海东大叔的，好吧？我知道大家不喜欢叫海哥啦，那我们叫海东小偷，好不好？它是属于低叉版本的哦。它有专属色的那个音效有一点的不同，因为它那本身是迪恩的一个变身音效，它其实最特别是它有自己专属的英文，你会发现他们不像这些的话基本上就是跟主角机共用。迪恩的表头是还不错，他没有出这一种，我真的很难过。
网上有人做了啊，可是我做不出来，抱歉。如果敌人都有做成这样，我跟你讲，我一定买爆，而且一定会帮2个对插。然后你就会看到我们上一支影片就会变成很可怕的一个状况。旧平成系列的所有副棋都玩给大家看的，其中几个最满意的话，应该是这个。你属于那个没有强迫症的观众，我推荐各位收这几个，因为这几个营销都不错，尤其是灵神真的很棒。然后呢，其他的就见仁见智，除非你跟我一样有超级收集癖，我是有，所以我就把这些全部收起了，反正都有运那就都买啊，好爽啊！那我们现在既然都把它全部试玩之后，也把它讲解完之后，那我们现在就来一个全部人一起大変身。